第1291章，维西的改变。从福音到血月的时候，维西只在星桥大厅匆匆换乘，现在重回故地，他才发现星桥大厅不仅是五国物流中转枢纽，还是五国文化交流博览会。星桥大厅总体布局就像是不停扩张的圆，除去圆心的五座永久空门，外围二环是五国树林精品店，三环是奢侈品服饰门店，四环是美食一条街，正在招商引资的五环拟定为五国商务办事处，各国公司可以直接在星桥大厅设立分公司，方便签约谈判，省去跨国交流的巨大时间成本，还能加快推动五国的技术交流与资源重组。星桥大厅必将成为五国的金融中心，庞大的金钱吞吐足以产生无数经济漏洞。维西随便想想，脑子里就冒出许多如何在星桥大厅收割全世界的方案，譬如创建一间不存在的公司，构建一个火爆的外国商品，利用超高额度的分红来吸纳五国民间资本，一旦体量到达一定程度，所有人都得为自己背书，然后找一个美妙的机会刺破泡沫，亿万人累积的怨恨与恐慌所引起的虚静共鸣应该能诞生出他所期待的概念。一个个冷血无情的计划在他脑海里迅速成型，不过他很快就将他们抛之脑后，踩着轻盈步伐在美食街里穿梭。像他这样的精灵美人理应在哪里都是万众瞩目，唯独在这里他并不会引人注目。血月的食人魔，地渊的人兽情侣，乐园的咒精灵，繁星的贵族，福音的红帽子，或是三两成群，或是独自游历美食街里人头簇拥，对所有人来说每分每秒都是崭新的体验。美丽的幽魂先知也只是无数惊艳的陌生人中的一员。维西的脚步忽然被烘焙的淡香味勾住，他循着香味望过去，发现是一间甜品店，经营的是看起来是棉花糖，但里面会不断流出奶黄色的流沙，店名叫云端熔岩，人气非常旺，排队的人也很多。他直接走到队伍前面，掏出一枚金币给最前面的繁星青年，位置给我，滚吧。繁星青年腰配长剑，衣着华贵，看起来应该是剑术师，自然不会缺一两个金币。他刚要生气，但转头看见维西漂亮的侧脸，愤怒的情绪立刻软化下来，似乎还想搭讪两句，不过被维西冷冷斜了一眼后，他就像被泼了一盆冷水的狗，乖乖离开队伍。三款热门推荐我都要一份。维西看了一眼菜单，多少钱？请问客人是精灵吗？店员客气问道。算是吧。那客人你无需支付。店员递出一张名片，笑道，所有精灵顾客在本店的消费都由精灵发展协会赞助。维西接过名片一看，微微挑了挑眉，除了可以免费蹭吃蹭喝外，他还可以拿这张名片在血月、福音、乐园三国的精灵接待所里获得指导建议。精灵发展协会是精灵之间互帮互助、合作共赢的平台，像转换国籍、寻求职位、衣食住行各种社会事务都可以向协会求助云云。种族主义嘛，这可真是不得不品尝的传统美食。旁边就有座椅就餐，维西用叉子蒯起一小块云端熔岩放入嘴中，感觉味蕾上不同层次的甜味在连续融化，好吃的眼睛眯起脚趾抓地，心里都甜滋滋的。他咬着叉子给云端熔岩拍了一张照片，打开通讯列表找到魔女，打算发给迪亚看看，因为队伍里只有迪亚和他比较喜欢甜食，但手指在发送键前停下了。维西看了一眼自己跟迪亚的聊天记录，虽然他们平时生活里就天天待在一起，但他和迪亚其实经常线上聊天，多数内容都是分享一些美食视频，发表情包和吐槽剑姬和银灯。是的，虽然听上去很奇怪，但迪亚还真的找维西吐槽另外两人，明明队伍里他和维西关系才是最差的一对。其实一开始迪亚也没打算跟维西交流，他是白天被维西喷书，晚上越想越气，整理好反击内容然后线上发给维西，他甚至不敢杀到维西的房间里对喷。维西非常喜欢调戏迪亚这种毫无攻击性的小女孩，他甚至都没有正经反驳迪亚，而是故意运用逻辑谬误、滑坡谬论等各种诡辩技巧，喷得迪亚精疲力尽又一肚子气。不过迪亚的韧性超乎维西想象，他们一来一往居然对喷了一个月，然后莫名其妙就开始聊其他事了。有一次维西抱怨了一下剑姬，迪亚的雀跃简直能从另一面光幕传达过来。唉，我们可以吐槽索尼亚的吗？不过现实里维西依然不给迪亚好脸，迪亚的懒惰、不思进取、贪图享乐都让维西非常不屑，光是看见迪亚偷懒他心里就来气。维西偶尔在线上觉得迪亚还挺可爱，但一到线下就觉得不行，迪亚的可爱只停留在表情包上。就在此时，魔女的聊天界面忽然弹出一条新信息，我回到福音了，你可别过来祸害我的国家，你要来就直接来皇宫，我最多委屈一下自己，留半张床给你睡。维西切了一声，将云端熔岩的图发过去并附上评价，好吃，而且你吃不到。不管迪亚发了多少条信息过来，维西关掉光幕，美滋滋吃完三份云端熔岩。亚修西斯，你真是一个可怕的男人，维西心想。直到这一刻，维西才发现自己居然变了这么多。以前他是非常注意隐匿行踪的谨慎性格，无关强弱与否，而是无人知晓这个状态就能给他带来莫大的安全感，但现在他却懒得屏蔽自己的踪迹，大大方方允许其他人看见自己，
他以前也没试过排队，更不会买东西。对他而言，交易只存在地位平等的术师之间，对于弱者幽魂先知都是直接掠夺，拿了就拿了，敢不服气连灵魂都一起收走。现在他不仅会花钱买东西，会排队，甚至肯给一枚金币让排在最前面的人滚，礼貌的都有点拟人了。更可怕的是，他居然有朋友了。像迪亚这种从一开始就对自己出言不逊的人，维西就算不会伺机报复，至少也想将迪亚挫骨扬灰。但不知道什么时候，他变得没那么讨厌迪亚了，还愿意回应迪亚的接触，跟迪亚分享生活。不仅是迪亚放下对他的警惕，他也放下对迪亚的戒心，他愿意接受别人进入自己的舒适区。除此之外，他还变得喜爱甜食，喜欢看剧。虽然以前他也有这些爱好，但如果有更伟大的目标，这些爱好他都能立刻摒弃。而现在明明该争分夺秒增长实力，他却在美食街闲逛休息。他变了，变得不像自己。第1292章，只是有点好感。除了这些比较明显的变化，维西肯定自己还有更多生活上三观上的细节改变。若不是亲身验证，他无法想象仅仅是一年时间的朝夕相处，自己坚守数千年的处事原则就悄然瓦解。名为亚修西斯的毒药居然能如此彻底污染他的灵魂，腐化他的心灵。我永远都变不回以前的幽魂先知了。可为什么我好像并没有不开心？吃完三份云端熔岩，维西也改变了主意。他本来想去地渊或者乐园进行他的炼魂工程，以最快速度制造概念召唤神灵，然后高举天国踏入天堂，争取最后的神主席位。但他现在觉得或许可以花点时间研究亚修这个人。注意，并不是拯救亚修。虽然维西并不觉得自己真的陷进去了，但他也不想承担自己喜欢上别人的风险。他仍觉得消失的亚修才是好亚修，谁救亚修他就跟谁急。他只是在好奇亚修到底是什么人，为什么能对他产生这么大的影响。更准确来说，他好奇的并不是亚修，而是跟亚修在一起的自己。既恐惧又好奇，想靠近又忍不住远离。维西从未想过一个不存在的人居然能让他这么忐忑纠结。他整理一下心情，准备回血月。既然亚修的日记从碎湖监狱开始，那他就去碎湖看看吧。就在此时，术法神殿里的暗魂奇观微微颤动，维西仿佛听到一个遥远的声音，这三座奇观你留着吧，我会好好看着你的，一直一直看着你，直至你和我的生命抵达尽头。他猛地抬头环视一周，但周围只有来来往往的人流。他那是术法神殿里的暗魂奇观，奇观震动一下后就恢复平静，仿佛什么都没发生过。因为暗魂奇观是以魂锁神灵为核心的天位奇观，所以维西下意识就认为暗魂奇观是自己构筑的。但现在维西研究片刻，便立刻意识到暗魂奇观绝对不是他构筑的。他不仅没有构筑记忆，而且奇观术士存在一些他不太理解的术法构思，不是他自己构筑的奇观，但核心又是他自己的魂锁神灵。也就是说，只有一种可能，这是亚修用他的神灵为他量身打造的灵魂奇观。但他在日记里不是一直警惕自己，恨不得剥夺我所有力量吗？如果说赠与奇观和世界秘域，还能说是他为了利用自己，但如此花费心神为我定制专属奇观。维西神色阴晴不定，心里忽然产生掉头就走的冲动。刚刚他还想追寻亚修的秘密，但真的发现亚修跟他的一些痕迹后，他的第一反应却是逃跑。很难描述维西此时的心情，他在失去所有关于亚修的记忆后，自我认知其实彻底退回到幽魂先知时期，所以他现在是以幽魂先知的角度观察恶魔女仆。非要形容的话，就相当于年轻时认为谈恋爱都是傻逼的少女，忽然偷窥到自己未来有可能会变成温柔的人妻，有种难以言喻的羞耻感，极其不想面对这种可能性。但维西还是按捺住自己的耻感，认真观察了一下星桥大厅。既然暗魂奇观在这里震动，说明这里肯定存在跟亚修有关的线索。很快他的视线锁定穹顶下方的石梁。维西记得自己曾经来过星桥大厅侦查，并且在石梁上待了至少一小时，可侦查看一眼就结束了，根本没有必要逗留一小时。再加上暗魂奇观震动，也就是说他极有可能在石梁上跟亚修发生过战斗。他悄无声息来到石梁上，下方繁华的星桥大厅尽收眼底。当他靠近自己侦查时的位置，时空忽然变得粘稠起来，破碎的记忆片段不断闪回浮现，仿佛这里是两条不同世界线最薄弱的交汇点。他越是接近，就越会跟隐藏的真实世界线产生共振。啪，维西看见空中闪烁过一抹绚丽的萤火，旋即心神被思念的丝线所牵引，如同沉入记忆的深湖，从浑浊昏暗的湖底里找到自己丢失的记忆宝石。他看见亚修和自己潜入星桥大厅，看见亚修为自己构筑暗魂奇观，看见亚修询问自己是不是还会杀生炼魂，看见自己狠狠破灭亚修对自己的幻想，在亚修低落时又跟他提出假装爱上我的交易。原来如此，我彻底明白了，哪怕身处记忆漩涡，维西也仍能维持本心，丝毫没有被女仆维西所影响。他本来还担心女仆对亚修有多痴恋，没想到只是这种程度。女仆确实对亚修有点好感，
但也仅仅是想拿亚修当做减压用的玩具，所以才会提出交易这个方案。没有爱情，只有交易，舒服完就当没事发生过，甚至还可以趁机反支配亚修。我就说嘛，我怎么可能是恋爱脑？原来我跟亚修只是纯洁的炮友关系。仔细想想，亚修攻略剑姬、魔女、银灯都是拿命去拼，用无法替代的经历交换他们的人生，用同生共死的考验感动他们的真心。这对年轻女孩当然有用，但对我怎么可能有效？同伴是同伴，朋友是朋友，恋人是恋人，这是三个完全不同的概念。无论亚修在冒险时做得再好，我也只会承认他是我的同伴，并不会因此让他升级成恋人。其实根本不存在成为我恋人的可能性，因为我都想象不出自己迷恋他人的表情。不过亚修也很厉害，居然能让我产生好感，可惜也仅能如此。在我主动勾引下，他想必很快就会彻底迷上我，成为我的裙下之臣。于是维西看见记忆里的亚修一边跟自己亲吻，一边双手扶住自己腋下，他的双手慢慢往里面推，用虎口挤压维西，从下往上揉，力度由轻到重，循环往复。等维西回过神来，他已经软绵绵地瘫坐在石梁上，脑子晕乎乎的，脸红到仿佛能滴出血，浑身发软，如湿泛滥。怎么回事？他摸着自己滚烫的脸蛋，刚刚发生了什么？亚修这家伙用奇迹了，可恶！再来一次，我一定要识破他的手段。再来一次，再来，我就不信我一次都撑不过去。第1293章，只能说好死喵。森罗国度，黑暗浪潮狂暴汹涌，元素乱流形成的龙卷风，每分每秒都在撕裂大地。密不透风的沉重雨幕淹没了天与地，时而有漆黑闪电划破云层，时而有沸腾熔浆涌上地面，俨然一副灭世景象。在噩梦般的黑暗浪潮里，微弱的破晓银灯显得是如此渺小，摇摇欲坠，仿佛随时都会熄灭。但归来的威瑟看见这一幕，非但没有忧虑，反而心生喜悦。以前的森罗暮气沉沉，一片死寂，就像一具正在腐朽的尸体，哪怕威瑟勉力维持，也只是延缓它腐败的过程。现在的森罗虽然天崩地裂，但在汹涌澎湃的元素反应下，本应寂灭的尸体焕发出微弱的生机。万类方盛的初见，总有谢幕的迎接。在狂风暴雨之中，荒芜的大地正在孕育出稚嫩的生命。当度过这场黑暗寒冬，森罗将会迎来勃勃生机、万物进发的新春。而他，银灯神灵幽兰威瑟，他的生命已经与这个世界融为一体。当森罗焕发新生，他的银光也将会照破虚惊万里。威瑟甚至清晰感觉到，随着森罗不断演化，他的神火虽然不断缩小，但却变得更加炽烈明亮。他的武艺也在解构重组，第六虚翼已经隐隐可见。他有强烈的预感，当森罗迎来新生的那一刻，就是他晋升六翼神灵之时。或者说，不是他晋升六翼，而是森罗允许存在六翼神灵。神灵进阶一直是威瑟他们毫无头绪的未知领域，毕竟半神连神灵都稀缺，自然不会幻想将五翼神灵晋升到六翼神灵。而且就算真的存在神灵进阶的资源，多半也只会在七重天堂里出产，因为神灵进阶对六翼神主应该是第一序列的关键事项。要是其他地方存在进阶资源，神主肯定闻讯而来，打出脑浆，威瑟不可能一点消息都没有。而且寻常神灵进阶恐怕不适合威瑟，因为他不是虚境允许的真实神灵，而是仅能在森罗国度存在的幻想神灵。他通过投影在其他国度施展全能已经是极限，如果本体离开森罗去外面的公共服务器，虚境会立刻抹除他这个私服里的二设角色。只是他为了支撑破碎的森罗，机缘巧合下接管森罗的权限，渐渐与森罗融为一体，规则神火与森罗万象相结合，走出一条似乎能绕过虚境规则的晋升之路。在虚境里晋升六翼需要符合虚境的种种规则，但在森罗这个私服里晋升六翼只需要森罗的世界上限增长到能容纳六翼神灵，那他就可以利用管理者权限将自己提升到六翼。就算森罗是私服，他只是私服角色，那就想办法将森罗变成最大的公共服。终有一天，同人二社会倒逼官方改版，甚至在繁星拥有七翼神灵之前，他或许就能将森罗经营到虚境上限，先一步登上术法的巅峰，晋升史无前例的七翼神灵。不过，难道你是绝世无双的术师，一眼就看出我的潜力，所以才将尸山血海融入森罗大地吗？荧光领域之中，威瑟喃喃自语，总不可能只是为了帮我赎罪，就舍弃一个六翼未接的世界秘域吧。亚修西斯，即便丢失关于亚修的记忆，但借助森罗神战的其他细节，威瑟轻而易举就分析出是谁力挽狂澜打爆四位六翼天使，是谁为森罗大地赋予新生。而且除了消失的亚修外，人间根本不存在能将再生产尸山血海的术师。他怀疑就算是六翼神主，也只能摧毁尸山血海，无法像亚修那样将尸山血海当成肥料滋养大地。可那是尸山血海啊，坐落三座永恒奇观，血月极主经营数千年的顶级世界秘域。最重要是根据记忆，他们这个队伍前前后后也只得到四座世界秘域。剑姬拿了古战场，魔女拿了风花雪月，维西拿了空中花园，而尸山血海又融入森罗，
也就是说，亚修居然一座世界秘域都没拿走。威瑟都开始怀疑自己的判断，他还以为是亚修支配他们，但现在怎么像是他们在支配亚修？怪不得我毁灭森罗时还会顺便跟你谈个恋爱。威瑟摊开手掌，一只银色的蝴蝶翩翩起舞，将纯白的茉莉花玷污，确实很有意思。虽然除了福瑞亚外，其他人都认为亚修是从垃圾桶爬出来的渣男，日记里肯定隐去一些他欺骗女孩子的细节，什么催眠啊、暗示啊、强迫利诱啊，不然无法解释他为什么有两组共计八位女朋友。但威瑟现在开始觉得亚修或许并不是什么好男人，但他应该是一位好恋人，好到索尼亚愿意委屈自己，利斯迪亚无法割舍。维西卸下面具，就连他这种风心所爱的蔑视者都陷进去，并不是说他是好欺骗的拉拉肥，相反，从日记里看得出他对任何人一开始都是礼貌中带着疏远，无论对谁都不肯交出真心，但通过漫长的交往确定彼此的心意后，他就会像一团烈火近乎自我燃烧般回应他们的心意。怪不得在沉默螺旋的地底，他愿意牺牲自己化为一盏银灯兽亚修驱使，一想到自己用死亡在亚修这种人心里留下不可磨灭的伤痕，令亚修抱憾终身，威瑟光是想想都觉得很快乐。或许只有这样的恋人才能打动他们这些孤芳自赏的女术师，也只有这样的队长才能将他们这些桀骜不驯的天才团结起来。威瑟感觉自己都有点喜欢上亚修了，但也只有一点点，不愿意救亚修的想法仍然坚如磐石。该怎么描述他的心情呢？亚修日记里有一句话，假如我不曾见过的光明，我本可以忍耐黑暗。现在威瑟的心情就是反过来，因为他没有见过亚修，所以他丝毫不觉得没有爱情有什么大不了。他不需要朋友，不需要恋人，待在孤独的舒适区里无比安心，而且这样就好。无论怎么想，专注自我的银灯都比深爱他人的威瑟来得好。就算后者再怎么幸福快乐，威瑟都不敢沾上边。毕竟维西说的对，火坑跳了一次就够了，还跳第二次就是自己蠢。如果亚修专一倒也罢了，可他的后宫团队居然可以分为半神组和传奇组。就算我不在乎公事，但我也没必要赶上去充实他的后宫吧。如果亚修真的在等我们援手，那么他的死因就是他开后宫。只能说好死喵，亚修最好从此消失不见，让我维持这种淡淡的喜欢就挺好。我为了履行灭世使命，在森罗废土独自奋斗20年，灭世后独自支撑黑暗森罗，未来我也将会继续独自经营森罗世界。我已经与孤独结为盟友，不需要任何人走进我的世界，不需要索尼亚，不需要利斯迪亚，更不需要维西。我是幽兰威瑟，正走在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神灵道途，我将与这个世界一直抵达尽头，见证命运的终点。没有人可以理解我，没有人可以陪伴我。银灯第1294章家人。威瑟睁开眼睛环视一周，但荧光外面只有沸腾的黑暗，连声波都没有穿透的空隙，所以声音并非来自外界，而是来自他的内心。心神被思念的丝线牵引，令他聆听到沉寂在此地的记忆碎片。他这时候才想起来，这里是银灯闪耀的起点，也是他令亚修刻骨铭心抱憾终身的终点。银灯，威瑟，幽兰威瑟，银灯，我一定会去接你的，我不会将你留在那里，绝对不会。威瑟轻轻喝了一声，嘴角斜斜上扬，眉眼里满是促狭的笑意。没错，就是这个效果，他就是想听这种充满悔恨的话，感觉整个人都神清气爽起来。不过按照他估测，亚修顶多也就后悔一两天，毕竟光是剑姬魔女维西他都没时间应付，哪有余裕关注遗留在黑暗森罗的神灵，也就是过去的自己居然如此痴情。明明亚修都不来找自己，自己却千里迢迢非要到他身边。银灯，好消息是我感染了地狱密毒，很快就能晋升半神，坏消息我必须要接受试炼，不过等我当了半神，或许就有办法帮你觉醒意识了。银灯，我抢到了至高维语，这下我说不定能复苏森罗国度。银灯，明天我就要环游众星，我想试试挽救这个影子国度，上一次就是我们输了，这一次我已经全副武装，我不会在同一件事输两次。银灯，声音有远有近，有大有小，而且并不是按时间线播放，前面已经准备就是，后面忽然聊到他惭愧自己喜欢上剑姬的影子，真是一点都不令人意外呢。扑哧，他还喜欢菲利克斯的影子，菲利，也就是说他过去半年是将菲利克斯当成菲利的替身，本体变成影子的替身，开始喜欢上欺负维西，可以理解，我也喜欢欺负维西。哦吼，你也会担心回到现实后怎么面对剑姬魔女，这个问我干嘛？从过去半年的经历来看，你不是非常成功的安抚好他们吗？甚至都能一起多人游戏了。不对，威瑟忽然反应过来，双手紧紧捂住耳朵，趴在地上蜷缩成一团，差点就被他迷惑了。不听不听，火坑不能跳第二次。然而就算威瑟封住耳朵，还是能听见亚修的声音。银灯，我一定会救你出去。银灯，我不会将你留在黑暗里。银灯，我不会再让你变得孤独一人。烦死了，威瑟都快绷不住了，一脸郁闷。我一个人在黑暗里过得多自由自在，不用你担心，求求你别烦我行不行？怎么才能取消记忆回响啊？银灯，最近我好像越来越想你了。威瑟微微一怔，下意识松开双手，如果一切能重来，下次我一定要抢先死在你前面。
让你也试试抱憾终身的滋味。片刻后，刺眼的荧光贯穿天与地，照亮了整个森罗国度。迪亚回到纳比斯厅，他没有急着找安南。当飞过通往皇宫的中央大道，他忽然落下来。此时已经是深夜，中央大道又不是商业区，虽然两边店铺仍在营业，但行人并不多。他踩着青石地板走向皇宫，沉睡的记忆渐渐苏醒。同样是这个地方，同样是这条路，但他的方向并不是从外面走向皇宫，而是从皇宫逃向自由。那晚下着冷冰冰的雨，气温很低，尖锐的警报声，铺天盖地的追杀者，以及摩托车的轰鸣声。迪亚转过头，看见不远处一辆压飞空摩托在车道上飞驰而过。他注视良久，情绪渐渐低落下来，收回视线。轰，一辆压飞空摩托在他身侧掠过。迪亚清晰看见驾车的青年浑身被雨打湿，他后面的白发小女孩紧紧搂住他的腰，一双小手像十根刺勾着不放。迪亚下意识想拦住他们，却拦了个空。他身旁并没有摩托，没有青年，也没有白发小女孩，什么都没有。已经发生的事，他可以当不知道，但改变不了。他原地待了好一会儿，忽然加速飞回去皇宫，喊来侍女为自己沐浴。等他沐浴出来，安南也找过来了。怎么忽然回来了？这次准备待多久？见机他们陪我睡觉。安南看着搂住自己撒娇的迪亚，无可奈何叹了口气，歪着脑袋笑道：当然可以，我的女皇陛下。换好睡衣后，安南牵着迪亚躺在床上，迪亚埋在安南怀里缩成一团。安南轻轻摸着女皇陛下的脑袋，轻声问道：发生什么事了吗？没有回应。跟剑姬他们有关，跟他们吵架了，依然没有，肯定是他们的错。安南将迪亚抱在怀里柔声说道：因为丽斯迪亚是好孩子。丽斯迪亚已经不是好孩子了。魔女抬起头，小心翼翼问道：如果我做了很坏很坏的事，安南你都不许讨厌我好不好？安南想了想，这就要看。不行，两人同时一怔，该讨厌你还是会讨厌你的，不过无论我多讨厌你，我都还是会爱着你的。迪亚感觉到自己好像被人从后面抱着，像是有人和安南一起抱着他睡觉。当他转过头，后面自然是空无一人，但他仿佛能看见一个陪伴自己的遥远幻影。他隐隐约约想起来，六翼试炼他最难受的那几天，身边一直萦绕着熟悉的温暖，一侧是最关心他的安南，另一侧是。迪亚缓缓坐起来，轻声问道：安南，你听到刚才那个声音吗？听到。安南点点头，而且这应该不是外面的音源，而是从我们心里响起来的吧。福音还是要继续托付给你，安南。迪亚一脸严肃看着他，长发末端浮现出些许杂色。我等下就要离开，你准备做什么？安南立刻搭住魔女的手，认真问道：跟刚才那个声音有关吗？他是谁？他是我们重要的家人，但我们都忘记他了，这世上没有人记得他。魔女深吸一口气，一头秀发浮现出泾渭分明的五种纯色，她的声音变成清晰的五重奏。我要带她回来，然后我们继续一起生活。第1295章，你的青春也太容易圆满了。繁星首都加勒士金庭无声咖啡厅，索尼亚坐在室外，面前放着一杯招牌咖啡金庭无声，出入口很苦，但会在味蕾绽放出香浓的甜奶味，以苦中和甜的腻，以甜盖过苦的涩，喝起来还有点上瘾。难怪这家店会成为加勒士七八月最红的旅游必玩点。红发少女轻咬着吸管，百无聊赖刷着视频。此时已经是晚上9点，但商业街仍然人潮如织，形形色色的年轻人呼朋作伴。咖啡厅对面有街头卖艺的乐队，仔细听还能发现是戴达罗斯的进去，但越是风景就越是受人追捧。不一会儿，有30-40人聚集在乐队外面，大家嘻嘻哈哈齐声歌唱存周错认的主题曲，听得索尼亚都有点心痒。忽然一位非常可爱的金发女生蹦蹦跳跳过来打招呼，向索尼亚递出一张便条：不好意思，这是我胆小的弟弟想给你的。索尼亚顺着他的指向，看见外面路灯旁站着一位英俊青年，脸红朝他挥挥手。他看了看便条，里面就是介绍了一下他是真理大学的2年级学生，觉得学姐很好看，能不能互加一下好友。真理大学2年级，索尼亚笑了笑，他看起来没这么聪明吧。金发女生煞有其事点点头，但他去年就成为术师了，在上个月的流星节还斩获了前32名，也就比我差一点。你也是真理大学4年生，今年就毕业了。金发女生嘻嘻笑道：怎么样，是不是看不上我弟弟？我这就狠狠羞辱他，给他一个深刻的教训。索尼亚哭笑不得，斟酌一下言辞：不是，只是我是建华大学的2年级生，不是什么学姐，而且建华大学也比不上真理大学，我觉得不太适合。自从你们学校出了剑姬，现在已经是真理比不上建华了。金发女生摊摊手：而且交往乃需要看学校的，不过我明白你的意思，这么胆小的男生换我也没兴趣。索尼亚扑哧一笑。这时候金发女生忽然坐在他对面，眼睛亮闪闪地看着他：那胆大的女生你有兴趣吗？我是真理大学毕业生雅丽安娜，目前是水术派系的黄金术师，你学习哪个派系的？说不定我可以跟你互相交流哦。当英俊青年一边道歉一边强行将姐姐拉走，金发女生仍恋恋不舍朝索尼亚挥手。掩住嘴笑的索尼亚
都在想他是不是借他弟弟的名义搭讪。索尼亚并没有用奇迹遮掩自己的外貌，仍然是红发血眸，只是戴了面罩。要是熟悉他的人还是能认出来，但在加勒市这座大都市里，像他这样红发血眸外观的年轻女生可太多了。原因也很简单，在索尼亚成为半神的消息扩散开来后，她的衣着外貌立刻成为加勒市女生的时尚风向标。因为她以前时常穿校服，剑花大学的校服因此销量大增。现在索尼亚抬头看一眼，都能在街上发现四五位红发血眸穿校服的年轻女生。论坛里将这种潮流称之为剑姬式索尼亚风，说不定过几年后真的能沉淀成一种新的审美风格。但哪怕有那么多跟风者，索尼亚仍然是人群里最瞩目的星辰。光是坐在那里都有狂风浪蝶扑过来。他低头看了看手上的便条，随手压在咖啡杯下面。这已经是他今晚遇到的第七次搭讪，心里有一种莫名的新鲜感。并不是说索尼亚以前没有人搭讪过，相反，在刚进大学的第一个月，他就完成村姑到女大学生的完美变身，艳压同寝室的洛伊斯，成为水术系一年级的系花，追求者络绎不绝。在成为术师之后，追求者质量更是一路攀升，每天都有年轻才俊发来的晚餐邀请。最高质量的追求者是一位年轻侯爵，豪掷千金只为跟索尼亚共进晚餐。明明自己一直都是人见人爱车见车载棺材见到打开盖的剑姬，但直到今晚，索尼亚才猛然发现自己原来这么受欢迎。为什么自己之前从来不在乎这些人的追求？为什么自己打心眼里认为这些人的爱慕不值一提？是因为他专注于术法和事业吗？这也是很多人对索尼亚的看法，天才总是专情于事业，对社交毫无兴趣，与其将时间花在跟追求者交往，不如去练剑。剑姬小姐才不需要恋爱。事实当然不可能是这样，从小就看戴达罗斯的爱情影剧长大的小女孩怎么可能对爱情没有憧憬？只是索尼亚以前认为自己第一任务是搞钱搞事业，甜甜的恋爱虽然好，但需要完成阶级跃迁的村姑不配拥有。那么从索尼亚完成阶级跃迁之后，她就该开始享受人生才对。但记忆里的自己非但没有躺平，反而越来越努力。黄金术师没有开摆，到了圣域没有开摆，晋升传奇之后还没有开摆。要知道他当初最大的目标也就是成为黄金术师，当上加勒市的贵族。索尼亚对自己很了解，他确实有咬牙拼命的韧劲，但他同时也是贪慕虚荣的性格。他对自己的狠都是为了以后十倍百倍的享受回来。现在他回忆过往，都很惊讶自己晋升圣域之后居然没有醉生梦死，也没有追求幸福，勤奋的就像一位至死不渝的求道者。可他不是求道者，他只是一位庸俗虚荣会因为有人喜欢自己而感到窃喜的美少女。他需要认可，想要甜甜的恋爱，想每天都过得多姿多彩。然而他的记忆现在褪色的只剩下一片灰白，从成为术师那一刻开始到现在，他那些激动美好的心情，那些弥足珍贵的片段，那些绚烂多彩的瞬间，为什么都不见了？难道索尼亚猛地摇摇脑袋，拒绝自己继续细究下去？就算记忆里的青春是灰白色的也没所谓，反正他的青春又没结束，他现在还是粉嫩粉嫩的剑花大学二年级生呢，再过一个月就升到三年级了。他之所以坐在这里喝咖啡，并不是特意来网红店铺打卡，而是不知道自己该去哪里。虽然他确实想回家陪母亲，至少回繁星之前他心里是这么想的，但回到繁星后他犹豫了。陪母亲是好事，但回老家就不是了。他对偏僻又古板落后的故乡毫无好感，他以前多次提过让母亲来加勒市定居，但母亲就是恋旧守土，觉得朋友邻居都在老家，去大城市反而不习惯。索尼亚也没法强求，索尼亚确实爱妈妈，他愿意高举天国赋予母亲永生，但不愿意回老家长住，顶多回家陪母亲吃顿饭，连过夜都免谈。既然不回家，索尼亚自然而然将视线投向校园，无论什么时候学习都是不亏的，更别提他这种升级过快过急的半神，知识体系的地基本就不牢固，校园正是他完善基础沉淀实力的最佳选择。而且他也想试试以半神身份回归校园，感觉有种满级大号回新手村虐菜的快乐。将咖啡一饮而尽，索尼亚展开虚翼掠过加勒市夜空，不到一分钟就来到剑花大学。明天再跟校长聊天，今晚先回去跟舍友们团聚吧。缤纷多彩的校园生活，热烈的追求者，朝气蓬勃的学术氛围，我的青春才刚刚开始，我真的在跟亚修在学校里约会，我的青春圆满了。索尼亚几乎是从半空中一头栽下来。校道附近惊恐的学弟学妹看着这位狼狈的红发学姐在环视一周后强忍怒气的喊道，你的青春也太容易圆满了吧。第1296章，逃不出手掌心。从血月到繁星，他好不容易横跨四个国家找过来，偏偏又遇上众星囚笼。有时候我都怀疑我们是不是命中注定不能在一起，怎么全世界都拦在我们中间。幸好我们还是找到对方，能一起在阳光下散步，真的太好了。索尼亚气势一致，撇撇嘴，恋爱脑。虽然他还是不肯放弃魔女银灯，菲利克斯好像也对他有点意思，但看在他主动跟我约会，而且还选在剑花大学想了解我生活过的地方，我勉强原谅他一下吧。索尼亚气不打一处来，
仅仅是约会就让你这么高兴，你的尊严呢？你的傲气呢？出来就一救啊，怎么还跟没见过世面的村姑一样？此时索尼亚能隐隐感知到自己的心神被思念的丝线牵引，所以才会聆听到过去自己留下的记忆碎片。而且不仅仅只有约会时的记忆碎片，校园里还有很多支离破碎的心声，来源于某人在日常生活里一次次期待与思念。半个月不见关者，他就不能找其他办法联系一下我吗？果然除了我以外，他还会让其他女人加入进来。不过魔女看起来很笨，我想想办法应该能让他讨厌关者。流星节第一场赢了，我要告诉关者和魔女，居然趁黑偷亲我。哼，胆小鬼，我流星节取得第一名了，你知道吗？什么时候才能见面啊？是不是有危险啊？我们已经是圣域术师，应该可以想想怎么穿梭国度了吧。又来了一个幽蓝威瑟，不过看起来不像是坏人。唉，为什么魔女会喜欢他？发生什么了？这种男人有什么好喜欢的？魔女，你醒醒啊。索尼亚嘴角抽动，你也醒醒啊，他这家伙明明从我和魔女之中选一个就好了，为什么就是不肯选？难道他觉得我会愿意分享我的爱吗？休想，我绝不会妥协，就算是魔女也不可能。索尼亚一脸郁闷，你最好说到做到，瞒着魔女跟他偷情的滋味真不错。索尼亚，他来烦心了，他真的来烦心了，而且就住在菲利克斯的别墅里，今晚就能见面，怎么办怎么办？冷静一点，先回寝室挑衣服吧。还有，虽然应该不至于，但还是要买一盒两盒吧。很难形容索尼亚的心情，如果换成其他女生再见恋人前这么忐忑羞涩又充满期待，就连心声都充满少女浓浓的爱意，她肯定会露出祝福的微笑，但偏偏这个女生就是她自己。索尼亚只感觉到难以言喻的羞耻感，以及些许说不清道不明的羡慕。喜欢一个人真的会这么开心吗？她睡着了，灵魂被关在红宝石山，她睡着原来这么可爱，即使是要粉碎星空我也会救你出来，等我。这两道心声很平缓，丝毫没有其他心声那么激动，但里面潜藏的情绪却比所有心声都要汹涌。之前一直能坚守本心的索尼亚差点被这两句话触动灵魂，但依靠不停默念亚修士娶四位新娘的渣男还是成功摆脱心声的污染。不能再听下去了，恋爱脑真可怕，幸好我不是。索尼亚放弃聆听校园里其他记忆碎片，转身走向女生寝室楼，但在进入寝室楼前她忽然浑身一个机灵，在推开门的瞬间立刻飞速后退，与此同时无数声音穿透她的耳膜，搅动她的脑髓，响彻她的心海。她应该能越狱成功吧，为什么对我这么好？他是不是喜欢我？什么时候他才会来见我呢？怎么才能去福音国度呢？森罗好危险啊，我怎么样才能？你是我的恩赐，也是我的劫难。坏了，我好像无可救药地爱上他了。跑，快跑。索尼亚这时候才意识到，既然他在校园里各处都能留下记忆碎片，那么他在逗留时间最长最容易胡思乱想的寝室里肯定留下不计其数的记忆碎片，光是这些记忆碎片恐怕都能重组出一个完整的剑姬。他要是敢进去吸收这些记忆碎片，怕不是立刻变回那个恋爱脑剑姬。剑花大学不能待了，不，加勒士也不能待了，这里已经不是他的应许之地，而是火坑，一个会让他重蹈覆辙的火坑。回家，我要回家。索尼亚展开虚翼，仅仅花了不到半小时就从加勒士飞回自己故乡。这个时间母亲已经睡下，家里没有灯光亮起，但索尼亚看见家就安下心来，在院子里落下，亚修带我回家啦啦啦啦，但我还是好难受，为什么我会这么难受？明明你对我这么好，但我还是恨你，恨得痛彻心扉。索尼亚脚刚碰地就立刻飞起来，如同离弦之箭转身逃离，此地不宜久留。虽然听上去这里的心声可以帮助他固化对亚修的厌恶，但极大概率是陷阱。正所谓爱恨一体，戴达罗斯的影剧里就有不少情侣是从一开始的怨恨转化成深爱，我可不能上这种当，但哪里才有我的容身之处呢？索尼亚在一处山巅上落下，思索自己接下来的去处，看来繁星是待不下去了。血月福音森罗也不行，之前剑姬跟亚修去过这些地方，肯定也留下记忆碎片，看来只能去地渊或者乐园了。他掏出烟盒，磕出最后一根香烟，用手指夹住。就在此时，一缕月光照破云层，索尼亚转头一看，整个人怔住。夜空晴朗，群星闪耀，远方的大湖映照出漫天繁星，地上的星湖仿佛连接上夜空的星海，天与地的分界变得模糊暧昧，未经开发的树林也像一片海，成千上万的树梢随风飘荡，摇出层层叠叠的暗色波涛。夏日清爽的凉意吹拂索尼亚的脸庞，红发的马尾摇曳不停，正如少女此时的心情。好美，她喃喃道，原来这里的夜晚比白天更美，真想让她也看看。这下我逃不出你的手掌心了。索尼亚低下头，仿佛看见悬崖边缘上坐着一对相互依偎的情侣。那时候少女明明带着满腔恨意过来，终结了战争，战胜了绿天使，却终究敌不过拉拉肥的绕指柔，只能无可奈何地在心里感叹一句，他们两人关系就是这么奇特。他爱得死心塌地的时候，他总是让他恨得牙痒痒，他恨得歇斯底里的时候，他又总是能用爱将他包围。
他强硬他就温柔，他温柔他就强硬，彼此纠缠互相撕咬，所以才会这么伤痕累累，这么刻骨铭心。这下我逃不出你的手掌心了。他轻轻一笑，将最后一根烟放回烟盒里。第1297章亚修拯救小组。血月国度凯蒙市阿什利酒店，西弗林敲了敲门进入套房，里面静悄悄的，吧台上全都是空的酒瓶，各种杂物散落一地，世界影城的玩偶，从下往上流的沙漏，食人魔艺术家制作的流光花切卡牌，全都是索尼亚他们过去半个月逛街时买的物品，也可能是亚修买的，因为索尼亚他们看起来没这么幼稚。窗帘遮住大半窗户，只有一道细细的阳光照入房间，灰尘在光柱里像精灵一样舞动。西弗林看见可以躺五个人的大床上躺着一只樱粉色头发的妹娃，妹娃在被子里蜷缩成小小一团，就像只被抛弃的小狗，看得本不想继续纵容他的小蝙蝠都心软了。昨天索尼亚他们相继离去后，福瑞亚就好像丢了魂似的，西弗林在旁边说了很久他也不为所动，仅仅抱着日记副本坐在床上发呆。其实西弗林也不是不能理解，毕竟妹娃是抱着极大的期待过来找索尼亚，他以为自己掌握了通往真相的钥匙，理所应当是率领大家拯救亚修的英雄，结果却变成一只被泼了四盆冷水的落水狗，这不能怪妹娃，就连西弗林自己也没想到索尼亚他们居然会这么薄情。他猜到残忍无情的维西大概率会拒绝，猜到独立自主的威瑟可能会退出，但没猜到索尼亚和丽斯迪亚居然能狠心无视亚修过往的付出。其实也很正常，作为现实王妃组的他们其实根本不熟悉索尼亚这些虚境王后组的性格，这半个月的一起吃喝玩乐，索尼亚他们表现出的性格让西弗林产生了他们或许是善良可爱的错觉，但只有面临命运的十字路口，术师才会露出自己灵魂的底色。说到底，为什么西弗林和福瑞亚会一厢情愿认为索尼亚、丽斯迪亚、幽兰威瑟、维西会愿意救亚修？因为日记，亚修在日记里不是没吐槽过索尼亚的任性虚荣、丽斯迪亚的软弱胆小、威瑟的不择手段、维西的利益至上，但在他温柔的笔触下，这些负面的性格特征都变成他们的可爱之处。就连亚修第一印象非常差的威瑟和维西，随着后面的相处交流，他虽然还是不认可他们某些三观，但会尊重他们的思想，并且认为他们确实有值得敬佩的闪光点。日记的进度截止在第三次天使狩猎，那时候亚修跟维西还不是恋人关系，亚修也依然认为维西是理应在地狱焚烧10000年的恶徒，但他同时也觉得维西是他见过最强大的术师，这个女人总有一天会站在术法巅峰。恶徒的躯壳里藏着一颗强者的心，在亚修的日记里，就连维西都是充满魅力的反派角色，更别提剑姬魔女银灯了。西弗林他们看完日记，怎么能不对干员们心生好感，怎么能不对干员们产生期待？亚修大概真的隐藏了一些内容，他或许知道，但就像他喜欢剑姬他们可爱的一面，他也同样喜欢他们并不可爱的另一面。福瑞亚肯定很难受吧，因为索尼亚他们的残忍拒绝不仅仅破灭了他的期待，还践踏了他的憧憬。他从日记里喜欢上亚修的同时，还喜欢上亚修跟索尼亚他们的爱情，他天真的以为如此美好的爱情理应有圆满的结局，然而等来的却是曲终人散的现实。所以西弗林也任由福瑞亚留在这里，在亚修曾经住过的地方追忆爱人的伤心妹娃，总好过前几天抑郁炸毛的病态妹娃。就在此时，被窝传来一声千回百转的鼻哼声，西弗林身体一僵，忽然瞄到旁边椅子胡乱放着的裙子下面盖着奶白色的蕾丝内衣，他伸手抓住被子一角用力掀开，吓得一边看着日记一边奖励的妹娃惊呼一声。福瑞亚迅速扯过被子盖住自己，脸红到要滴出血，表情又委屈又害羞。你干嘛呀？这话应该我说才对吧？西弗林感觉自己血液都要倒流了，你在这里干嘛呀？福瑞亚迟疑了一下，西弗，你不知道吗？好吧，我刚才的行为叫做，我不需要你给我普及生理知识，我才是医疗师。西弗林觉得自己都要抑郁了，你为什么要在这里，在亚修的床上？难道你没听索尼亚说他们前几天才在这张床上连接过吗？对啊，西弗，你说的没错。福瑞亚一副你怎么问出这么奇怪的问题的表情。所以你这不是很清楚这个房间的魅力所在吗？西弗林傻乎乎看着福瑞亚，过了好一会儿，他发出一声悠扬的叹息，一脸忧郁地坐在床上，扶着额头自言自语，我居然担心你这个家伙，我真傻。真的，就算西弗是傻傻的小蝙蝠，我也爱你哦。福瑞亚笑嘻嘻抱住西弗林，两团丰盈的弹软挤压着西弗林的后背，弄得他有些心神摇曳。妹娃的魅力可不仅仅只针对男性，只是女性没那么容易被妹娃谋杀罢了。西弗林瞥了一眼床上的日记副本，一脸困惑问道，你为什么要一边看日记一边奖励施法材料啊？但我们也看过日记，里面有这种篇章吗？你将番外藏起来了，正文你不觉得也很色吗？福瑞亚一本正经问道。西弗林决定不再跟妹娃纠缠这些问题，我可不继续陪你疯了，你还想在这里住几天？7天够不够？福瑞亚摇了摇头，给出让西弗林惊讶的回答，我等下就走，你退掉这个房间吧。唉，
一晚上你就能断掉对亚修的幻想吗？要不多住几天，我不介意的。为什么要断掉？福瑞亚一脸奇怪看着西弗林，我这是要去救他，还住在这里干嘛？救他？西弗林一怔，但索尼亚他们不是拒绝了吗？见机他们拒绝，但跟我有什么关系？福瑞亚更加奇怪，我说的是我救亚修，不可以吗？就凭你？我可是传奇术师，获得过霍星传承，我的心色虚意也凝聚完成了。西弗林张了张嘴巴，非要说的话，福瑞亚的确是人间的顶尖传奇术师，像他这种人屠城灭国都不是不可能，五国没有他不能去的地方，天下没有他不能得罪的人，甚至实现一些不可思议的愿望对他来说都是易如反掌，好像没法说他没有救人的资格。西弗林问道，亚修可是比索尼亚他们更强的半神，连他这种人都被抹除所有存在痕迹，你真的能救出他吗？我现在可能还不行，但可以慢慢来。福瑞亚不知从哪里掏出一盒小熊饼干，一边吃一边说道，可能我要晋升半神后才能救出他，可能搜集他的痕迹要花很长时间，但只要我一直找下去，迟早能将他从被世界遗弃的角落救出来。他看了一眼旁边的日记副本，亚修肯定还活着，他会将日记副本给我，就是希望我去救他，可能得让他等好久好久，但我会努力的。西弗林怔怔看着妹娃，亚修要等多久？就意味着你要追寻他多久？只为了一本日记，一个从记忆里消失的男人，为什么你能做到这种程度？仿佛聆听到西弗林心底里的疑问，福瑞亚将一块小熊饼干塞进他嘴里，说道，我喜欢亚修。我不是说我因为这本日记喜欢他，福瑞亚说道，我是说我很确定我以前一直喜欢他。你不是失去他的记忆了吗？但一张纸写满了字，就算用橡皮擦擦干净也还是会留下字迹。一开始我确实只是因为日记而对他产生好感，但昨晚在这里睡了一夜，我想象他在房间里的一举一动，喜怒哀乐，忽然就连接上以前的自己。福瑞亚伸了个懒腰，傲人的坦软随之起伏摇晃。在跟亚修分别的那些日子里，我肯定也在无数个夜晚想象过他在经历什么冒险，那时候的我肯定很快乐。我一时间都不知道暗恋一个遥远的人，思念一个消失的人，到底哪个更可悲一点。西弗林吐槽道，既然我以前一直喜欢他，我现在也喜欢他，所以我要救他。福瑞亚将剩下的小熊饼干全部倒进嘴里，一边咀嚼一边说道，想见喜欢的人有什么错？西弗林擦了擦他嘴角的饼干屑，没好气道，随便你。那西弗，他牵住西弗林的手，炯炯有神的眼神紧紧盯着小蝙蝠，你想起你喜欢亚修了吗？呀，我为什么喜欢他？日记里有写吗？日记里没写，但我们五天前为什么会在这个房间的浴室里一起洗澡？西弗林这个真冷血生物感觉脸上血管都在发烫，直接用被子盖住妹娃，骑上去一顿暴打。一阵打闹后，福瑞亚伸手紧紧抱住西弗林，将他压在下面，可怜兮兮问道，我们一起寻找亚修好不好？西弗林没好气斜了他一眼，挣扎了一下没能挣脱他的怀抱，只好撇撇嘴说道，随便你。好耶，福瑞亚亲了一下西弗林脸颊，像猫一样用脸蹭他的脸，嘻嘻笑道，这样亚修拯救小组就有两个人了。第1298章队伍集结，可以再加两个人吗？床上嘻嘻的少女们转过头，看见金发少女菲利克斯和星空下第一美人戴达罗斯走进房间，虽然索尼亚他们昨天就离开了，但菲利克斯和戴达罗斯却没有立刻离开，不过西弗林也没多想，或许他们想继续在凯蒙市度假也有可能，但现在看来他们难道跟福瑞亚一样是恋爱脑？非常高兴能找到志同道合的同伴，戴达罗斯笑道，毕竟仅凭我们两位圣域术师想拯救官座未免太异想天开。你们也喜欢亚修？西弗林先一步捂住福瑞亚的嘴问道，与其说喜欢不如说我敬爱他。戴达罗斯端庄坐在软椅上，为了换取他的归来我愿意付出一切代价。西弗林隐隐猜到，什么？是因为他是四柱神的触觉？是，但不仅仅是，戴达罗斯说道，虽然我和他都是触觉，但触觉之间也是有高低之分，对我来说他是我追随的主君，我也只有追随他才能见证他点燃这个世界。他顿了顿，而且他现在可能已经不仅仅是触觉了。西弗林看向菲利克斯，你跟他一样吗？也是因为宗教原因，大概有一半吧。菲利克斯模棱两可说道，另一半呢？菲利克斯犹豫了好一会儿，想到图库里那些照片以及照片上乐在其中的自己，他脸上浮现一抹淡淡的温柔，故作随意地说道，大概跟福瑞亚小姐差不多的原因。西弗林一怔，而此时福瑞亚已经跳出被窝扑过去抱住菲利克斯，美滋滋说道，伙伴你能不能先穿衣服啊？强行给妹娃套上一件衬衫后，西弗林看向两位圣域术师，想了想便伸出手，欢迎两位加入我们这个无计划无薪酬无经验的三无草创团队，同时也是这世界唯一会救亚修的团队。菲利克斯跟他握手后便立刻问道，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做？福瑞亚看向西弗林，西弗林沉吟片刻说道，虽然我们不认为自己有拯救亚修的实力，毕竟那可是能将他所有痕迹都抹除的伟力，但我们至少要找出他到底在哪里，然后再谋划拯救他的方案。戴达罗斯点点头，那么亚修究竟在哪里呢？他不太可能在人间，
有没有可能在七重天堂？福瑞雅问道。被邪恶的神主们关起来了，或者在最新出现的虚境七层也有可能。菲利克斯猜测道。或许也只有虚境七层那种不可思议的地方，能彻底将一个人从世界上彻底抹除，不留一丝痕迹。虚境七层，西弗林嘟囔道。虚境七层，七层。菲利克斯眨眨眼睛。你也觉得是在虚境七层吗？他其实是在思考要怎么委婉地提醒你们这群笨蛋。忽然响起一道嘲弄的女声，大家转过头，看见窗户不知何时打开，粉发卷双马尾的精灵小姐慵懒地坐在窗台上，即便沐浴着夏日温暖的晨光，也消解不了她脸上不可一世的桀骜。维西姐，菲利克斯一怔，你不是知识之海、时间大陆、遥比空域？哦，现在是梦想阶梯，然后后面是红宝石山、七重天堂。你们掰手指头算一下，这不是只有五层吗？维西说道。但为什么最新出现的一层虚境，你们都称之为虚境七层？戴达罗斯立刻反应过来，说明有一层虚境跟亚修一样消失了，那就是亚修的所在之处。他已经在日记最后一页点出他的名字。维西一字一顿说道。六重地狱，对亚修来说，进入六重地狱也是很危险的事，所以他才会在再次进入六重地狱之前，在日记里记录他对我们的感情，这样以后他失忆了也能在日记找回我们。但正因为他在日记记录这些事，所以他连日记都顺带遗忘了。他走过来说道，只要找到六重地狱，我们就能找到亚修。众人对视一眼，西弗林问道，维西阁下，你也要跟我们一起拯救亚修吗？是啊，维西昂起下巴，眼神里露出危险的气息。不欢迎吗？西弗林有点想笑。欢迎，但你昨天不是说死都不愿意救亚修的吗？别篡改我的发言，我只是说不喜欢他。维西脸不红心不跳，我回去想了想，发现还是应该救他。至于为什么，菲利克斯、戴达罗斯，你们难道没发现我们这半年的旅途过于艰辛了吗？菲利克斯一怔，旋即若有所思地点点头。这么一说，为什么繁星要派绿天使对付我们？为什么四位神主要在森罗国度伏击我们？维西说道。我索尼亚、利斯迪亚、威瑟就算是这个时代的天才，但也不值得他们这么重视。原因只有一个，繁星他们针对的不是我们，而是亚修。亚修拥有连繁星至高都觊觎的力量。联系上日记内容，答案呼之欲出。亚修在天使狩猎里肯定抢到了一部分至高圣杯，所以我们才会被至高和神主围追堵截。你们可能不知道，至高圣杯是有限的，相比起从繁星那里抢夺至高圣杯，亚修不是一个更好的掠夺对象吗？维西得意说道。而且他那么迷恋我，从他那里获取圣杯对我来说简直易如反掌。从利益考虑，难道我不该救他吗？女术师们对视一眼，表情都相当微妙。福瑞亚直接问出口了，为了一个不确定的可能性，维西你就愿意做他的女人吗？你是不是跟我们一样想起自己是喜欢他的？不要拿我跟你们相提并论。维西脸色不变，我只是救他，并没有打算跟他扯上关系。但说正事，维西在声音里附加灵魂尖笑，直接用神迹镇压这群抿紧嘴唇偷笑的凡人。现在该讨论六重地狱的具体位置，既然是虚境里的一层，但肯定在虚境吧？菲利克斯立刻接上话题。不过六重地狱到底是虚境哪一层？六重地狱在红宝石山之上，在七重天堂之下。一团荧光在房间里凝聚，化为纯洁美丽的银灯神灵，它飘然落地，环视一周说道，无需太过复杂的验证，只需要思考最简单的逻辑。一、艺术师在知识之海，二、艺术师在时间大陆，三、艺术师在梦想阶梯，四、艺术师在红宝石山，六、艺术师在七重天堂。那么五、艺术师对应的虚境呢？只可能是消失的六重地狱银灯。福瑞亚欢喜说道，你也来参加我们吗？威瑟微微一笑，我来了。你怎么来了？维西悠悠说道，你不是害怕丢失主动权，坚决不肯救亚修的吗？怎么反悔了？难道你的恋爱脑属性觉醒了？我要复苏森罗国度，亚修是我唯一能依靠的力量。威瑟不慌不忙说道，那你呢？你为什么在这里？亚修很可能有至高圣杯，我要借助他成为凌驾一切之上的术法至高。维西哼了一声，既然他喜欢我，那就让我利用他一下吧。但你不怕找回记忆后你自己也喜欢上他吗？威瑟挑了挑眉，你坚持千年的原则在哭泣哦，那你不怕吗？维西反问道。大不了就喜欢他呗。威瑟无所谓道，反正我是神灵，你难道还要用人类的爱情观套在我身上吗？如果他真的是值得我喜欢的人，那他眉眼弯弯，眼波流转间满是妩媚，虽然不打算做他的恋人，但当他的情人还是可以的。大家顿时看向维西，这下压力来到幽魂先知这边。维西嘴唇颤动，撇过头说道，你不用担心，我以前没喜欢过他，以后自然也不会，但你那是交易。维西斩钉截铁地说道，为了换取力量，一切都可以是筹码，包括我自己。如果他能给出我想要的资源，我委屈一下自己也不是不行。大不了就假装自己喜欢他。你说是就是吧？威瑟摊摊手轻声笑道，你都说到这样，我只能顺从你了。西弗林问道，就算知道亚修在六重地狱，可我们到底该怎样才能进去？什么？亚修在六重地狱？西弗林转过头看见迪亚从窗户里飞进来，心想这些半神就是不喜欢走门，既然知道亚修在哪儿，
怎么还不走？迪亚拉住威瑟和维西的手，着急说道：走吧，我们去六重地狱救他出来。威瑟和维西一左一右，同时用手刀劈脑壳，让魔女冷静下来。威瑟问道：我知道你很急，但是现在急不了。你为什么也想救亚修？你昨天不是觉得亚修跟诅咒一样吗？一旦救出他，就会必然喜欢他。喜欢他就喜欢他呗。迪亚揉着脑袋，他是我最重要的家人，我不能抛弃他。你知道我说的喜欢不是家人的喜欢。威瑟说道：或许你只是想将他当爸爸，但结果你可能同时会将他当成恋人哦，这不是更好吗？迪亚和福瑞亚异口同声说道。魔女与妹娃对视一眼，四目相对间的默契是找到同好者的喜悦。就在此时，房门从外面被人刷卡打开，索尼亚走进房间，看见里面人这么齐，一个缺席的都没有，不禁愣住：你们怎么都在这里？我们正在讨论如何拯救亚修。福瑞亚高兴地招招手：剑姬你也来吗？嗯。索尼亚若无其事地进来坐下：既然大家都是这么想，那我也省了召集你们的功夫，大家齐心协力吧。等等，维西说道：索尼亚，你为什么想救亚修？你不是最不想救他的人吗？我良心发现了。索尼亚脸不红心不跳：我回去想了想，发现自己不能这么自私。亚修对我这么好，我至少偿还他的恩情，哪怕代价是搭上自己的一生。威瑟说道：从日记里看，你是最喜欢亚修的人哦，一旦找回记忆，你百分百会跳进亚修这个火坑。对啊对啊，迪亚也说道：亚修在日记也提过，索尼亚，你是占有欲最强烈的一个，坚决不肯接受亚修有其他女人，就算是我也不行。但你救他出来后，就得忍受他开后宫哦。四天前就在这个房间，我们一起穿着婚纱跟他连接哦。维西说道：你的良心允许你这么忍辱负重吗？下次能不能带上我？福瑞亚举手：我也想穿婚纱，我也想连接。好不容易才摆脱他，真的要重蹈覆辙吗？没有他的世界不也挺好的吗？你真的要想不开吗？你发现的只有良心吗？会不会还有一点恋爱脑？迪亚、威瑟、维西，你一句我一句，挤兑的索尼亚嘴角抽动，眉毛狂跳，拳头都握紧了。菲利克斯，你们先出去一下，我有事跟他们讨论一下。他忽然说道。一脸茫然的菲利克斯四人被赶出房间，他们立刻附耳在房门上，但什么动静都听不到，酒店的隔音太好了。过了几分钟，房门忽然打开，剑姬探出脑袋，将妹娃也抓进去。福瑞亚，你也进来。又过了一会儿，索尼亚神色如常打开门：进来吧，我们的事谈完了。菲利克斯进去一看，发现半神们和福瑞亚都东倒西歪躺在房间各处，福瑞亚和迪亚揉着屁股，维西和威瑟捂住胸脯，一个个霞飞双颊，满脸屈辱。他们看向索尼亚的眼神里流露出一丝说不清道不明的畏惧，还好刚才没有跟风嘲笑索尼亚。菲利克斯和西弗林心里同时松了口气：现在来讨论正事吧。红发剑姬意气风发，理所当然取得队伍领导权，环视众人说道：我们的目标是将亚修从地狱里夺回来。第1299章下一站天堂。现在确定六重地狱就在红宝石山之上，七重天堂之下，但除此以外我们也没有其他信息了。更重要是，如果六重地狱真的是武艺术师的归宿，那就是说存在一股超乎想象的力量，强行让我们这些半神逗留人间，就连繁星至高都未必做得到吧。维西说着说着忍不住抱怨道：亚修这家伙到底是惹了什么麻烦啊？为什么要去那种地方？那怎么办啊？福瑞亚听完维西的分析，眉毛立刻耷拉下来，握紧双拳，满脸担忧：亚修一个人在那种地方肯定会很害怕吧。按照日记里的独白，亚修除了瑟瑟以外好像没有其他欲望，一直以来都是麻烦找他，而不是他找麻烦。威瑟挨在墙边平静说道：而且这应该不是突发事件，他是在花嫁之夜后才走的，大概是觉得没有什么遗憾才心甘情愿踏入地狱。迪亚发端末梢出现些许杂色，咬着手指甲说道：到底是什么麻烦？光是涉及就将他的存在都彻底抹除，虽然不知道，但可以从日记内容推断。西弗林拍了拍手上的日记复印稿：他一役时解决了自身的死亡危机，影响范围是碎湖监狱，可定义为城市级灾难；二役时帮魔女你夺取皇位，摆脱福音神灵的威胁，可定义为地区级灾难；三役时参与到银灯的灭世计划，试图拯救森罗众生，可定义为国家级灾难；四役时被关进众星国度，根据维西阁下所说，亚修后面为拯救众星国度奔走，可以定义为大陆级灾难。亚修并不是将所有责任都揽在自己身上的圣人，相反，他对自己的定义是你们的挂件，大多数时候都想依赖你们。如果只是城市级、地区级、国家级乃至大陆级灾难，就算他处理不了，他没理由不借助你们的力量。以你们目前的团队战力，对付神主都不在话下，大陆级灾难根本不值一提。亚修一定要抛下你们独自解决，也就是说他要面对的麻烦远远超出你们的能力，再加上理应存在的六重地狱跟他一样被彻底抹除。西弗林深吸一口气：只可能是世界级灾难。房间一时间陷入沉默，片刻后福瑞亚轻声说道：也就是说亚修自愿抹除了自己的存在，在我们都不知道的暗面，为了保护我们独自对抗没有人知晓的灭世灾难。
他双手捧着自己红彤彤的脸蛋，双眸都化为爱心的形状，大家仿佛能看见粉红色的泡泡在他头上冒出来。我就知道他不会无缘无故离开我们。原来是这样，果然是这样，怪不得我们都喜欢他。只有你喜欢，他们忍不住齐声说道。不过有一点，福瑞亚小姐应该是对的，菲利克斯说道。在日记的森罗篇章里，亚修曾经打算任由银灯毁灭森罗，他并不是什么灾难都会冲上去的烂好人。他不知道的灾难他不会管，他知道但无能为力的灾难他也不会管。后面是因为黑鸦闯入沉默螺旋，他才被迫卷入到银灯的灭世计划里。也就是说，如果一场灾难他知道又无能为力，他还非要掺和进去的唯一理由就是这次灾难会波及他在乎的人。他不在乎这个世界，菲利克斯看着索尼亚他们轻声说道。他在乎的是你们，还有我，还有我。福瑞亚举手，行了行了，还有你。西弗林按住兴奋的妹娃说道，虽然我也有点感动，但为什么是亚修来拯救世界？确实，索尼亚也很奇怪，就算亚修很厉害也肯定不如繁星之高吧，不然我们早就杀穿天堂征服世界了。像这种灭世危机，整整一层虚境都被抹除，连我们都发现端倪，难道繁星他们不知道吗？如果他们知道，为什么不是他们来处理危机？天塌下来也该是最强者顶着呀。福瑞亚气鼓鼓说道，因为他们都是坏人，只有亚修是好人，他们就是欺负好人，自己不管事，只有全世界最好的亚修愿意拯救世界。不太可能，戴达罗斯缓缓摇头，跟善恶无关，对神主至高来说，这个世界是他们的，他们就像是这个世界的户主，如果大楼塌了，户主也无法幸免。至少在这种事上，我们可以相信神主至高会团结一致。有三种可能，威瑟分析道，第一种是繁星他们也不知道，第二种是他们知道并且也在解决，正在跟亚修并肩作战，第三种是他们知道但以为已经解决了，或者可以延后到未来解决。只有亚修知道还有更大的危机，所以在孤身奋战。无论是哪种情况其实都没意义，现实就是天塌下来亚修顶上去了，就算我们想让繁星替换亚修去处理灭世危机，也得先找到亚修。问题绕回来了，迪亚摊摊手，我们怎么进入地狱找亚修？六亿试炼，索尼亚轻轻一拍手，给出一锤定音的关键消息，我们完成六亿试炼后获得的起源晋升情报，是在地狱顶端踏入天堂底层。地狱顶端，天堂底层其实就是人间。大家露出如梦初醒的表情，六亿试炼这么关键的消息他们居然都忽视了，你怎么确定是人间？维西问道。我也不知道，但我想起这则信息，心里忽然就冒出一个想法，六重地狱只有五重，七重天堂只有六重，最上面的地狱与最下层的天堂组合起来就是人间，所以晋升神主的正确方式就是在人间高举天国。索尼亚拿出他们四人的花架照片看了一眼，轻声说道，我没有进入过六重地狱，也不知道六重地狱只有五重，所以我会有这种想法，只有一种可能，是亚修告诉我的，世界密域晋升方式还有我们的寓意。迪亚有些难受，他在离开前到底还为我们做了什么？还有他的离开啊，福瑞亚认真说道，他消失后你们都这么开心，为了你们幸福他放了你们自由。西弗林一脸难以置信地看着福瑞亚，没想到这只36度的妹娃居然能说出如此冰冷的话，不过他看见妹娃的瞳孔仍然是爱心形状，说明他这话的出发点其实是想阐释亚修是全世界最好的恋人，可无心的毒蛇最为致命。迪亚的头发颜色瞬间像泼了颜料桶一样脏乱，威瑟看上去都快要熄灭了，就连维西都咬紧下唇，整个人都蔫巴了，只有索尼亚神色如常，你们别将他想得那么好，他这种从垃圾桶爬出来的拉拉肥怎么可能放我们自由，他平静说道，他肯定会从地狱归来继续纠缠我们直到尽头。没错，福瑞亚重重点头，亚修一定会回来的，所以我们现在其实就已经在地狱里，真正的地狱在我们下方。西弗林沉吟道，那从人间进入地狱的渠道或许是深渊。他们异口同声说出同一个地方，福瑞亚更是迫不及待，凯蒙市就有一个深渊，我们赶紧，深渊去不了地狱，我试过了。索尼亚一番话瞬间浇灭众人的热情，我来血月前就进入过繁星最大最深的尝试深渊，距离地面足足有18层，然后我还用神迹往下挖了3000米，你们猜我遇到了什么？熔岩，海流。既然不是地狱，大家往其他自然现象猜。是边缘，索尼亚说道，我非常清晰感觉到我碰到了世界的边缘，如果想突破边缘我会动摇整个世界，我以前尝试过探索天空的极限，维西说道，结果也碰到类似边缘的东西，这不算是什么秘密，有不少术师都知道人间其实就是一个巨大的鸡蛋，被鸡蛋壳保护着，也就是说我们想进入地狱就要先摧毁世界。菲利克斯傻眼了，那就摧毁世界，福瑞亚恶狠狠说道。索尼亚摇了摇头，我倒觉得人间并不是最接近地狱的地方，他翻开日记复印稿的最后一页，那里正是亚修在第三次天使狩猎遇到王妃祖的剧情，塔玛西跟亚修提到过他从禁猎区里跟半神们和天使们交易，
获得资源养活千怨天国的人们。先不提境界区是什么，这里暴露出一个关键信息，居住天堂的天使跟地狱里的半神是存在交易渠道，甚至可以来往。还有第二条关键信息，索尼亚竖起两根手指，我们都知道神主座下有五翼天使，但五翼术师应该都在地狱，为什么他们能去天堂追随神主？这跟虚境偷渡有什么区别？最大的可能性是地狱跟天堂的来往限制比我们想象中要宽松很多，至少比地狱与人间宽松。天堂里有很多半神，但人间的半神一千多年来好像就只有我们几个。最接近地狱的地方其实是天堂。维西睁大眼睛，难道你想还有一件事？索尼亚重重一拍手，如果亚修真的被卷入灭世危机，并且他判断我们没有帮助他的能力，那我们就算找到他也毫无意义，只是在一边眼睁睁看着。所以在找到他之前，我们必须拥有能够跟他并肩作战的实力。两件事指向同一个答案，红发剑姬一字一顿说道，高举天国，入主天堂，只有踏碎天堂，我们才有可能夺回亚修。没时间像原计划那样精心准备，我们必须以最快速度进入术师梦寐以求的最高殿堂，直面古往今来最强大的一群术师。他环视一周，你们愿意跟我冒险吗？当然。迪亚腾的一下站起来，他的发色变成条理分明的缤纷纯色，高兴说道，你可是我们的队长，准确来说是亚修不在的时候剑姬是我们的队长。威瑟笑道，这或许是最奇妙的晋升理由了，我们入主天堂只是为了找一个人。索尼亚看向维西，维西哼了一声，撑着下巴悠悠说道，我说对了吧，像我们这种人不自私的时候都是在冒险。菲利克斯问道，那维西姐你，我先说好，我是为了亚修的至高圣杯。维西撇撇嘴，我跟他不一样，我自私的时候也会冒险的，别说至高圣杯，到时候亚修都是我们的。福瑞亚兴奋地在床上站起来，好，我们一起杀穿天堂吧。停，西弗林将他拉下来，就算真的要杀穿天堂，但跟你一个小小的传奇术师有什么关系呀？福瑞亚一怔，我可以帮忙啊，在神主级别的战争里，传奇术师的力量微不足道，两个境界造成的差距太大了，神主对付你比你对付黄金术师简单无数倍。戴达罗斯也说道，营救亚修的任务只能托付给索尼亚他们。福瑞亚小姐，我们在人间等好消息吧。菲利克斯也说道，但福瑞亚都快要急哭了，是我最先发现亚修的呀，是我最先说要救亚修的，也是我组建这个团队的，怎么可以不让我去？西弗林牵住他的双手，福瑞亚，我很乖的，保证不会妨碍你们，带我去吧。福瑞亚泪眼汪汪看着索尼亚，带我去吧好不好，别抛下我，我也想见亚修。索尼亚坐在床边，看着瘪起嘴梨花带雨的妹娃，忍不住笑出声，伸手将她抱进怀里，在她耳边轻声说道，你喜欢亚修真的太好了呀，你是这世上最喜欢亚修的人。索尼亚说道，我不是说现在，我是说就算在没有失忆之前，你应该也是最喜欢他的人，正因为你这么喜欢他，我们才发现亚修居然不声不响抛下我们，差点让他这只可恶的拉拉肥得逞了。所以你会带我去吗？福瑞亚可怜巴巴问道。不会，索尼亚摇摇头，但我保证我一定会将他带回来见你。福瑞亚一脸沮丧地低下头，过了片刻又问道，那到时候我可以加入你们吗？我也想穿婚纱。唉，你为什么会这么想？剑姬，你不是已经认可我是最喜欢亚修的人吗？是啊，但爱情这件事是要两厢情愿的。索尼亚眨眨眼睛，你是最喜欢他的人，但他最喜欢的人是我呀，如果他重视我胜过你，我也没办法，毕竟爱情是不分对错的。福瑞亚眼里浮起水雾，委屈巴巴说道，怎么可以这样，等亚修回来后你可以试试将他从我手里抢走。索尼亚父在福瑞亚耳边低声说道，但作为我认可的对手，我也可以全力以赴，绝不会让你或者其他人分走他的爱。福瑞亚气鼓鼓说道，亚修是大家的，我绝不会让你得逞，我拭目以待。索尼亚笑着刮了一下妹娃的鼻子，然后他走到窗边，看了一眼明媚的天空，下意识掏出烟盒。当索尼亚磕出最后一根烟，他看着手指夹着的香烟，不知想起什么，扑哧一笑，非常没有公德心，将烟盒烟盒的直接扔出窗户。走吧，红发剑姬看向魔女银灯，恶魔，现在做好最后的准备，然后我们就该出发了。下一站，天堂。第1300章，一起下地狱吧。第四重地狱，幻想地狱。亚修盘腿坐在悬崖边缘，在他背后是四个古朴厚重的神座，最左边是插满无数染血剑刃的铁血神座，第二个是色彩缤纷如同绽放花朵的繁花神座，第三个是通体皆是镜面映照一切真实的银镜神座，而第四个便是正在凝聚由无数尖叫幽魂铸成的灵魂神座。当灵魂神座落成的瞬间，幽光如同丝线在王座上编织出艳丽的精灵少女，她几乎没有穿衣服，除了内衣以外就只用几条紫色的丝带缠住身体，雪白的肌肤与幽暗形成强烈的反差，就像是诞生在渊远黑暗里的妖冶白莲。其他三个神座上分别坐着血衣剑姬、黑袍魔女、冰咒镜主，当他们全部归位，整座地狱都在摇晃，但神座却纹丝不动，无限遥远的力量借助流经河流入神座，
他们的至高伟力洞穿过去未来，囊括虚静万物，镇压森罗万象。此时此刻，他们四人就是世界的支柱，术法的巅峰。哈哈哈哈果然还是要用活人的身体才行。亚修与幽魔的声音同时响起，全身热血沸腾，这样才能战斗。没想到我们居然还有活着并肩作战的一天。亚修与静魔的声音同时响起，而且还是在同一个身体里。我们就只能这样交流吗？亚修与黑魔的声音同时响起，不如我将他的耳朵都改造成嘴巴吧，这只是我们还没融合完。亚修与死狂的声音同时响起，融合完我们就能在他的意识里对话了。好了，亚修扭了一下脖子，花了几天时间终于铸好你们的神作了。你们取回全盛时期的力量了吗？不能用自己的身体算什么全盛时期。幽魔冷笑一声，世界密域也传不过来，还有许多杂七杂八的资源，顶多只有八成吧。八成也够了。静魔说道，这次不是单独作战，也不是团队作战，而是我们的力量借助羁绊融合叠加在一起。树灵、奇观、境界、记忆、意识，现在我们一级是全，全级是一，我们是超越术法之高的终末术师，还挺有意思。黑魔嘻嘻笑道，好久没迎来新的姐妹，我的妹妹们都很欢迎你们加入，抑制点自己。黑魔、死狂说道，这是我们或许也是术师文明最后的机会。亚修，你感觉如何？我感觉很好，我逐渐理解了一切。亚修缓缓站起来，七道虚翼在他背后展开，但或许已经不能说是虚翼了，每一道翅膀都叠加了无数层，每一根羽毛闪烁的光辉都堪比普通术师一道虚翼的光芒。他仿佛真的有七道羽翼，羽翼每一次扇动都能在幻想地狱掀起席卷万里的术法风暴。事实上，亚修术法羽翼上的一根羽毛所包含的术力是同阶术师的数十倍乃至数百倍，这是因为他融合了死狂、黑魔、静魔、幽魔所有人的虚翼，他们在埋葬文明的时候彻底榨干术师们的利用价值，将无数术师的术法虚翼融进自己的虚翼里。虽然转化时存在折损，而且虚翼越是叠加转化率就越低，到了后面或许一千名术师都难以给他们增长一根羽毛，但奈何他们埋葬的不止一个文明，收敛的术师数以千万，在接近无限的积累下，他们的虚翼强度达到一个令人瞠目结舌的程度。他们的虚翼本来已经极难再突破，但依靠羁绊连接，亚修将他们的虚翼全部叠加在一起，于是便形成前无古人也必定后无来者的七大翼。亚修如果展开每道术法羽翼，足以遮天蔽日，拂过虚境，笼罩众生，苍穹银翼，沐雨金翼，梦幻彩翼，极色黑翼，无限玉翼，万国天翼，至高虚翼，世界仿佛弹指可灭，命运的脉络也清晰可见，不死不灭简直不值一提，逆转熵增也轻而易举，无所不能根本不是错觉。但相比起这份令人迷醉的力量，亚修更关注另一点，为什么索尼亚的记忆非但没消失？迪亚、威瑟、维西的记忆还回来了，现在你还需要问我们吗？死狂说道，你知道一切答案，是因为我的心灵都属于你们了吗？亚修喃喃道，原来如此，不是我给出去，而是你们进来。我的心灵并没有消失，只是被你们占据了，我会失忆，是因为你们占据了我的心灵，我连接不上去，当我的心灵全部属于你们，我的心灵也变回一个整体，记忆自然全都回来了。等等，亚修猛地转过头看向他们，你们现在是四柱神。没错，静魔说道，死狂做了暴君的神座，我做了尖象的位置，黑魔是执掌生命的慈母，幽魔是欢愉的王女，但不仅仅现在，你们未来以后以及在无数世界线都是四柱神。亚修恍然大悟，你们是借助四柱神的位格和流金河的渠道，才能在时间线上跳跃的时候还能将未来的资源传送到过去，但对于过去来说就是无中生有，熵增紊乱，这种不讲理的物资交换不就是欧罗拉的术师手册的寻觅系统吗？欧罗拉的术师手册是你们用四柱神权柄铸造的神器？错了，不是权柄衍生，而是权柄本体。幽魔冷笑道，欧罗拉的术师手册里面至少塞进去两位数的四柱神，我们不知杀了多少个世界线的四柱神，将他们的权柄淬炼出来，才打造出这么一个能躲避乌洛波洛斯追溯的终极秘器，所以我确实是四柱神的触觉。亚修失声笑道，过去的西斯是这个世界线的四柱神触觉，而我穿越后变成你们的触觉。伟大的终末观者亚修西斯，善的追随你，恶的倾慕你，光明的渴望你，黑暗的也希冀你，你是超越一切的存在，是神为万物镀上的色彩。黑魔充满感情地唱诵这段赞词，旋即嘻嘻笑道，从你来到这个世界的第一秒开始，命运就预示了你的未来。我以前一直在想四柱神为什么这么重视我，还以为西斯这么重要，原来他们重视的不是我，而是你们。亚修扶了扶额头，总算是填了一个疑惑很久的坑。还有什么问题吗？死狂说道，现在我们没什么不能回答的。亚修摇摇头，没有了。你们准备好了吗？这话应该问你吧，你准备好赴死了吗？死狂说道，被全世界遗忘，拯救了所有人却无人知晓，就连最爱的人也彻底忘记你，你真的能承受这份心理压力吗？战斗的时候
仍旧以你为主导。我可不希望你到时候忽然心神失守，导致功亏一篑。我从来没想过赴死。什么意思？你的心灵已经全部给我们了。亚修这时候却聊起另外一个话题。死狂，你能知道现实里索尼亚他们的情况吗？不能。怎么了？我猜他们大概已经发现我的存在了，甚至能通过记忆印证知道我做过什么事。正常，他们都是聪明的女孩。所以呢，你觉得他们会来找我吗？死狂想了想，除了维西以外，其他人应该会努力一下吧。亚修笑着摇摇头，我觉得除了迪亚以外，其他人都不愿意找我。索尼亚不是这样的人。你区区一个死狂，懂什么？索尼亚，我都能猜到他大致的心路历程。首先是感动我的付出，然后是恼怒我的感情关系，再然后是纠结要不要救我，最后是决然和愧疚。愧疚源于他的良心未泯，决然是他认真思考的结果。如果我跟他不是初恋，如果他是后面才遇到我，我们恐怕不会走到一起。亚修摊摊手，他跟菲利克斯不一样，他不会看到火坑还跳进去。你也知道你是火坑。死狂冷笑道，这次忘记我是他好不容易得到的一次清醒机会。亚修继续说道，他以从没喜欢我的角度重新审视一遍过去的自己，会觉得自己像后宫女主。死狂纠正道，像，根本就是。总而言之，他不会接受那个愚不可及的自己，哪怕要背负一辈子的愧疚，他也绝不会来找我。更何况他现在是半神术师，有无限的未来。亚修耸耸肩笑道，或许他会觉得没有我的人生好像更加幸福。维西和威瑟大概也会这么想吧，大概只有迪亚会想寻找我这个家人。死狂怔怔看着他，迟疑片刻说道，所以你是主动赴死，还他们一个自由，偿还你欠他们的情债。唉，你是这么想的吗？谢谢。亚修受宠若惊，我从未想过你居然将我看得这么高洁。滚。死狂嘴角抽动，没好气道，所以你到底想说什么？我从未想过还他们自由。亚修笑道，我是希望他们能幸福，但我也喜欢他们。那如果不是我亲手让他们幸福，那就毫无意义了。要亲手为他们穿上婚纱，也要亲手脱下他们的婚纱，这样才是幸福的结局。亚修眨眨眼睛，像那种什么我牺牲了他们继续幸福快乐地活下去的桥段，我是半点都不愿意。就像拯救世界必须是我，只能是我，让他们幸福的人也必须是我，只能是我，不然我拯救世界干嘛？我再说一遍。死狂说道，你的心灵已经全部归属于我们了，可现在力量在我手里。亚修一根一根手指收起来，攥紧拳头，傲然说道，我是超越一切的存在，是神为万物镀上的色彩。到时候你们真的能夺走我的心灵吗？是什么让你膨胀了？力量吗？死狂气笑了，你觉得你在我们面前有反抗之力？是希望。亚修笑道，我好不容易才让索尼亚他们全身心接纳我，幸福美好的生活就在眼前，怎么可以被你们这群单身狗破坏？呀，黑魔声音响起，十七重奏，我早就跟观者结婚了。镜魔大声反驳，你居然关注这个？幽魔妈了，在击败乌洛波洛斯之后，就轮到我和你们的决战。亚修凝视死狂，死狂，非常感谢你一路以来的帮助，但是索尼亚也好，我自己也好，我什么都不会给你。他认真说道，不用你给，我自己会拿。死狂傲然说道。双方对峙片刻，亚修转身面朝悬崖，既然大家都准备好了，那就不要浪费时间了，一起下地狱吧。亚修纵身一跃，如同堕落的天使从幻想地狱的悬崖边跳下去，在他下方是洞穿四重地狱的巨大深渊，一直延伸到世界外侧。在亚修坠落的时候，深渊最底层混沌交缠的黑暗里，一颗硕大的眼球猛地睁开，无穷无尽的色彩淹没了深渊每一个角落。面对即将吞噬自己的亿万色彩，亚修抽出双剑成十字状，借助吟唱同时调用四人的奇观神灵，用出仅存在理论上的八亿神技。终末观者乃无知名，但尽绝望以吞虚境。随着十字形状的斑斓剑色撕开色彩洪流，终末之战正式打响。